98年小伙用10斤红豆做了红豆小圆子，拉到镇上售卖。遇到下雨天气是一种怎样的体验？大家好，最近天气降温了，今天准备做个热饮红豆小圆子，拉到镇上去卖，看看好不好卖。花了60块钱买了10斤红豆，看看最后一共能做多少杯。这个红豆和绿豆一样，多给它搓洗几遍才能洗干净。这个红豆已经搓洗3遍了，你们看这个水还是很暗了。红豆反复多搓洗几遍，这样的话它的豆腥味就减少很多。现在是洗的第6遍，水已经清澈了，我感觉洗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我又买了2斤糯米，把糯米和红豆放在一块煮，这样煮出来的粥会更细腻粘稠。糯米也给它搓洗几遍。今天这个红豆没有泡，直接放锅里煮。把洗好的糯米也加进去，现在加水开始煮。咱现在开始斗火烧锅。现在已经煮了半个小时了，发了满满一大锅，我怕它糊，给它打出来一半分开熬。这时候红豆还没入开花。这也可以用这个锅给它熬上。这里想给大家说，如果红豆不泡的话，红豆就先煮20分钟，再放糯米。盖上热水，盖上锅盖，给它继续熬着。我放的糯米比较多，滚开之后一定要勤搅拌，要不它容易糊底。如果糊底的话，这一锅就废了。快煮好了，我今天用了2个汤。这个红块汤是真香的，做出来的饮品会特别香。这个黄冰糖是增加它的甜度的，甜而不腻。把搅拌均匀，这糖融化。这一锅已经煮好了，为了红豆更加细腻浓稠，把这一锅晾凉，打成沙。水已经烧开了，咱把小圆子先煮煮。下锅之后给它推散，防止粘连。小圆子煮至飘起就熟了，捞出来过凉水，把它放在冰水里冰一下，会更 Q 弹。小圆子控干水分倒到这个盒子里，用凉白开泡着。这一锅也快煮好了，把糖加里面。开始用破壁机把1/3的红豆打成沙，特别细腻，等等。满屋子都是红豆的香味。这锅也熬好了，给它盛到保温桶里。红豆小圆子已经做好了，先打一份尝尝味道。再放点桂花，搅拌一下，把桂花的香味烫出来。我自己先浅尝一下。这个红豆小圆子，红豆打成沙，口感还是非常细腻香甜的。秋天来上这一杯热粥还是很暖的。这个成本高一点，没加水，纯红豆汤。然后我决定就价3块钱一份。一场秋雨一场寒，下过雨的天还是很凉的。可能是下雨的原因，桥上摆摊的也不多。我要2份。1块钱一个月饼，好月饼。我这2天做的这个，no，椰果菜，这是汤吗？桂花。我这边做2份吧，这份不了了。再来2份吧，大小肠的新鲜月饼，全球长的新鲜月饼。这个大嘉宾桌的大叔音乐很嗨。现场，上头，上球。秋菜的叶子，汤圆呗。汤圆的红豆小圆子。5块钱。下雨不给你收一点。
这会接孩子放学的都回去了。200，好，手上好，我给你尝。这卖的啥呀？红豆小圆子，热的。小圆子。我看这个锁子腰。红豆好的红豆给那个小圆子。哦，多少钱一块啊？3块钱。3块一块好吗？桂花小圆，啊，那个红豆小圆子，哦，热的，3块钱。来了，来嘛，多一点吧。大点啊。1块钱一个决定，1块钱一个决定。在哪？甜花椒油，大油甜花椒油，熬了臭，熬了上面，上面。这都要了不要了，好，谢谢啊。来姐来。好，见不见？来，宝宝。太大了，慢点啊。好，慢走。他每天买东西都可多，俺不过分，他妈在上抖音那边的。卖东西不一样啊，对，卖东西不一样，咱一块去买。我在这不多年买啥都看人买多。哎，就是这个买的尝尝。漂亮的小妹妹放完学，也让妈妈带着过来了。一个吧。3块钱，来2个吧。走。这会雨又开始下了。慢走啊。赶紧把提前准备好的大伞撑起来。没有拿外套，天太冷了，给自己先来一份，取暖。这会雨越下越大了，街上人也少了很多。热的。好。好，慢点好。不用走了吗？好，慢走啊姐。咱铺头都好吧？那你咋？你呀，你太冷了。我咋给你啊？你不我也过来的，你先给我铺到这里，我回来给你拿个褂子，你走路也管穿了。再说会啊。那个红豆小圆子。你这冷的。来一份吧。那就不签约了。这个别签约，这冷的这个。几个小孩，我给你打几个。俺不要是，俺小孩都到8点9点多。打一份1份。1份我也不穿。你要叫我喝的我都不拿。不，你点着，要不我衣裳我咋拿的？你看大姨。我快回来。你不用拐回来，俺走的，俺都走的，俺都送的，我一块卖完了。不走，你不让了，不走，尝尝多了。我不的，我自己熬的。你要不的我不给你了，我回家给你拿个。我给你后头的。不走，我不要。慢点啊！我懂了。你拿个我就快化了吗？冷，后来我这会儿生意都变了。晚上也没有多少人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就走嘞，走嘞。经常说上了那么多人，但是走人都没有了。我今个中午去了，我也。今个下雨了，咱经常这走。好，回去了。好，先让人慢走啊。好。给你尝尝个不带合适就是恼火，这我饭洗。没事儿。饭掉了，饭掉你盛餐留的。你上头给你。了的。走。你给这啥煮了的？俺都给他都给他调好了。哎，这我需要的，我和你研究，害怕你嫌完了。天那么冷，大姨冒雨送来的衣服怎么会嫌弃呢？对我来说简直是雪中送炭。天已经黑了，街上没什么人了，一个街预定了5份，打出来给他送过去，也就送他回家了。街上没啥人了，也卖不出去了，给姐盛完5杯，剩的拉回家自己喝吧。烧4个就行，烧12就好了，最后了。不，12就行，12就行。你这你买来找收摊儿啊，红了就是。
我给你放了，走吧，2个来吧。好，这2件。好。这会儿又下雨了，大姨给送的衣服穿着特别暖和。美滋滋。 98年，小伙用10斤红豆做了红豆小圆子，拉到镇上售卖。遇到下雨天气是一种怎样的体验？大家好，最近天气降温了，今天准备做个热饮红豆小圆子，拉到镇上去卖，看看好不好卖。花了60块钱买了10斤红豆，看看最后一共能做多少杯。这个红豆和绿豆一样，多给它搓洗几遍才能洗干净。 这个红豆已经搓洗3遍了，你们看这个水还是很暗了。红豆反复多搓洗几遍，这样的话，它的豆腥味就减少很多。现在是洗的第6遍，水已经清澈了，我感觉洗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我又买了2斤糯米，把糯米和红豆放在一块煮，这样煮出来的粥会更细腻粘稠。糯米也给它搓洗几遍。 今天这个红豆没有泡，直接放锅里煮。把洗好的糯米也加进去，现在加水开始煮。咱现在开始动火烧锅。现在已经煮了半个小时了，发了满满一大锅，我怕它糊，给它打出来一半分开熬。这时候红豆还没入开花。 这也可以用这个锅给它熬上。这里想给大家说，如果红豆不泡的话，红豆就先煮20分钟，再放糯米。赶上热水，盖上锅盖，给它继续熬着。我放的糯米比较多，滚开之后一定要勤搅拌，要不它容易糊底。如果糊底的话，这一锅就废了。快煮好了，我今天用了2个汤。 这个红块汤是真香的，做出来的饮品会特别香。这个黄冰糖是增加它的甜度的，甜而不腻。把搅拌均匀，这糖融化。这一锅已经煮好了，为了红豆更加细腻浓稠，把这一锅晾凉，打成沙。水已经烧开了，咱把小圆子先煮煮。 下锅之后给它推散，防止粘连。小圆子珠子飘起就熟了，捞出来过凉水，把它放在冰水里冰一下，会更 Q 弹。小圆子控干水分倒到这个盒子里，用凉白开泡着。这一锅也快煮好了，把糖加里面。开始用破壁机把1/3的红豆打成沙，特别细腻，当然。 满屋子都是红豆的香味。这锅也熬好了，给它盛到保温桶里。红豆小圆子已经做好了，先打一份尝尝味道。再放点桂花，搅拌一下，把桂花的香味烫出来。我自己先浅尝一下。这个红豆小圆子。 红豆打成沙，口感还是非常细腻香甜的。秋天来上这一杯热粥还是很暖的。这个成本高一点，没加水，纯红豆汤。然后我决定定价3块钱一份。一场秋雨一场寒，下过雨的天还是很凉的。可能是下雨的原因，桥上摆摊的也不多。我要2份。换1块钱一个月饼，好月饼。 我这2天做的这个 ，no， 椰果菜，这汤吗？桂花。我这边做2份吧，这份不了了。再来2份吧。1块钱一个月饼。 大小肠的新鲜月饼，全球长的新鲜月饼。这个炸煎饼果的大叔音乐很嗨。现场。
手一下叶子，汤圆呗。啊，汤圆的红豆小圆子。5个钱。还不挂鱼，不给你收一份。这会接孩子放学的都回去了。这带的啥呀？红豆小圆子，热的。小圆子。我看这个锁子腰回来。红豆熬的红豆的那个小圆子。哦，多少钱一碗？3块钱。3块1块好吗？桂花小圆，妈，那个红豆小圆子，热的，3块钱。来往多一点吧。大点啊。甜花椒油，大油甜花椒油，熬了醋，上5年，熬5年，上5年。这都要了呀？不要了，好，谢谢啊。来姐来。好，见不见？来，宝宝。加辣的，先多啊。好，大牛。他每天买东西都可多，俺没过费，他妈在上抖音那来的。卖东西不一样。啊，对，他买东西不一样，他一管就买。我在这不知道你买啥，都看人买多。哎，就是这个买的尝尝。漂亮的小妹妹放完学，也让妈妈带着过来了。一个吧。3块钱，来2个吧。走。这会雨又开始下了。快走啊！赶紧把提前准备好的大伞撑起来。没有拿外套，天太冷了，给自己先来一份，取暖。这会雨越下越大了，街上人也少了很多。热的。好。好，慢点好。不用多了吗？好，慢走啊姐。咱不知道好吧？那你咋？你呀，你太冷了。我咋给你啊？你不我过来的，你先给我配到这里，我非要给你拿个褂子，你走路也管啥呢？再说话。那个红豆小圆子。你这冷的，来一份吧。那就不签约了。这个别签约，这冷的这个。几个小孩，我给你打几个。俺不要事，俺小孩都到8点9点多。打一份1份。1份我也不。你要叫我喝的，我都不给你。不，你带走，要不我衣裳我咋拿的？你看大姨。我快回来。你不用拐回来，俺走的，按照送的外块卖完了。不走，你不让了，不走，尝多了。我不的，我自己熬的。你要不要我不给你了，我回家给你拿个。我给你后头的。不走，我不要。慢点啊！我冻坏了。你拿个，你白化了吗？冷。后来我这会儿生意都变了。晚上也没有多少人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就走的，走的。就那时候上了那么多人，但是走来都没有了。我今个中午去了，我说你。今晚下雨了，咱几趟再走。好，回去了。好，小杨也慢走啊。好。因为你常常和不带合适，就是恼火。这我饭洗。没事儿。饭这个吧，饭过你盛餐就来。你小时候给了的。我你给他好好煮了。反正给他都给他调好了。哎，这我洗了的。我和你研究，害怕你别选完了。
天那么冷，大姨冒雨送来的衣服怎么会嫌弃呢？对我来说简直是雪中送炭。天已经黑了，街上没什么人了，一个街预定了5份，打出来给他送过去，也就送他回家了。街上没啥人了，也卖不出去了，给姐盛完5杯，剩的拉回家自己喝吧。烧4个就行，烧12就好了，最后了。不，12就行，12就行。你买来找什么摊儿？啊，好嘞，就是。我给你放了，走吧，2个来吧。好，这样去。好。这会儿又下雨了，大姨给送的衣服穿着特别暖和，美滋滋。98年小伙用10斤红豆做了红豆小圆子，拉到镇上售卖。遇到下雨天气是一种怎样的体验？大家好，最近天气降温了，今天准备做个热饮红豆小圆子，拉到镇上去卖，看看好不好卖。花了60块钱买了10斤红豆，看看最后一共能做多少杯。这个红豆和绿豆一样，多给它搓洗几遍才能洗干净。这个红豆已经搓洗3遍了，你们看这个水还是很暗了。红豆反复多搓洗几遍，这样的话它的豆腥味就减少很多。现在是洗的第6遍，水已经清澈了，我感觉洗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我又买了2斤糯米，把糯米和红豆放在一块煮，这样煮出来的粥会更细腻粘稠。糯米也给它搓洗几遍。今天这个红豆没有泡，直接放锅里煮。把洗好的糯米也加进去，现在加水开始煮。咱现在开始豆火烧锅。现在已经煮了半个小时了，发了满一大锅，我怕它糊，给它打出来一半分开熬。这时候红豆还没煮开花，这也可以用这个锅给它熬上。这里想给大家说，如果红豆不泡的话，红豆就先煮20分钟，再放糯米。赶上热水，盖上锅盖，给它继续熬着。我放的糯米比较多，滚开之后一定要勤搅拌，要不它容易糊底。如果糊底的话，这一锅就废了。快煮好了，我今天用了2个汤。这个红块汤是真香的，做出来的饮品会特别香。这个黄冰糖是增加它的甜度的，甜而不腻。它搅拌均匀，这糖融化。这一锅已经煮好了，为了红豆更加细腻浓稠，把这一锅晾打成沙。水已经烧开了，咱把小圆子先煮。下锅之后给它推散，防止粘连。小圆子珠子飘起就熟了，捞出来过凉水，把它放在冰水里冰一下，会更 Q 弹。小圆子控干水分倒到这个盒子里，用凉白开泡着。这一锅也快煮好了，把糖加里面。开始用破壁机把1/3的红豆打成沙，特别细腻，知道吗？满屋子都是红豆的香味。这锅也熬好了，给它盛到保温桶里。红豆小圆子已经做好了，先打一份尝尝味道。再放点桂花，搅拌一下，把桂花的香味烫出来。我自己先浅尝一下。这个红豆小圆子，红豆打成沙，口感还是非常细腻香甜的。秋天来上这一杯热粥还是很暖的。这个成本高一点，没加水，纯红豆汤。然后我决定就价3块钱一份。一场秋雨一场寒，下过雨的天还是很凉的。可能是下雨的原因，桥上摆摊的也不多。我要2份。卖10块钱一个铁饼，好铁饼。我这2天做的这个，no，椰子菜。
这汤吗？桂花。我这边做2份吧，这份不了了。再来2份吧。这是啥呀？大小肠的鲜选鱼饼，全组长的鲜选鱼饼。这个炸酱饼桌的大叔音乐很嗨。现场，掌声，掌声。收一下叶子，汤圆呗。哦，汤圆的红豆小圆子。这个菜。还不下雨，不给你收一点。这会接孩子放学的都回去了。这带的啥呀？红豆小圆子，热的。小圆子。我看这说的摇回来。红豆熬的红豆给那个小圆子。哦，多少钱一碗啊？3块钱。3块钱一碗好吗？这是。桂花小圆，哇，那个红豆小圆子，哦，热的，3块钱。来往收一下吧。大点啊。甜花椒油，大油甜花椒油，熬了臭，熬了倒面，倒面。下次要不要？不要了，好，谢谢啊。来姐来。来宝宝。好，慢点啊。好，3周。他每天买东西都可多，俺们过费，他妈在上抖音那来的。卖东西不一样啊，对，卖东西不一样，咱一块去买。我在这不知道买啥，都看人买多。哎，就是这个名字尝尝。漂亮的小妹妹放完学，也让妈妈带着过来了。一个吧。3块钱，来2个吧。走。这会雨又开始下了。慢走啊。赶紧把提前准备好的大伞撑起来。没有拿外套，天太冷了，给自己先来一份，取暖。这会雨越下越大了，街上人也少了很多。热的。好。好，慢点啊。不用多了吗？好，慢走啊姐。咱不知道好吧？那你咋？你呀，你太冷了。我咋给你啊？你不我也过来的，你先给我披到这里，我回来给你拿个褂子，你走路也管咱了。再说话了。那个红豆小圆子。你这冷的，来一份吧。那就不签约了。别签约，这冷的这个。几个小孩，我给你打几个。俺不要4份，俺小孩都到8点9点多。打一份1份。1份我也不看，你要叫我喝的我都不理你。不，你点着，要不我衣裳我咋拿嘞？你看大姨。我快回来。你不用拐回来，按走的，按照送的，我还快卖完了。不走，你不走了，不走，尝尝多了。我不的，我自己熬的。你要不的我不给你了，我回家给你拿个。我给后头的。不走，我不要。慢点啊！我懂饭了。你拿个我就发现挂了吗？
很冷，不冷，我这会儿声音都变了。晚上也没有多少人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就走嘞，走点走嘞。就那时候杀了人多远，但是都来都没有了。我今个中午去了，我也。今晚下雨了，咱今上再走。好，回去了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慢走啊。好。给你尝尝个不带伙食就是恼火。这我饭洗。没事儿。饭掉了，饭掉你盛饭丢的。你上头给改了的。走。你给他好好煮了。你看那给他都给他炒好了。哎，这我洗了的。我和你研究，害怕你没学完呢。天那么冷，大姨冒雨送来的衣服怎么会嫌弃呢？对我来说简直是雪中送炭。天已经黑了，街上没什么人了。一个街预定了5份，打出来给他送过去，也就送他回家了。街上没啥人了，也卖不出去了，给姐盛完5杯，剩的拉回家自己喝吧。烧4个就好了，烧12就好了，最后了。不，12就行，12就行。你这你买来找手摊啊，好风来就是。我给你放过去，走吧，养过来吧。好，这样去。好。这会儿又下雨了，大姨给送的衣服穿着特别暖和，美滋滋。98年小伙用10斤红豆做了红豆小圆子，拉到镇上售卖。遇到下雨天气是一种怎样的体验？大家好，最近天气降温了，今天准备做个热饮红豆小圆子，拉到镇上去卖，看看好不好卖。花了60块钱买了10斤红豆，看看最后一共能做多少杯。这个红豆和绿豆一样，多给它搓洗几遍才能洗干净。这个红豆已经搓洗3遍了，你们看这个水还是很肮脏。红豆反复多搓洗几遍，这样的话它的豆腥味就减少很多。现在是洗的第6遍，水已经清澈了，我感觉洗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我又买了2斤糯米，把糯米和红豆放在一块煮，这样煮出来的粥会更细腻粘稠。糯米也给它搓洗几遍。今天这个红豆没有泡，直接放锅里煮。把洗好的糯米也加进去，现在加水开始煮。咱现在开始斗火烧锅。现在已经煮了半个小时了，发了满一大锅，我怕它糊，给它打出来一半分开熬。这时候红豆还没入开花，这也可以用这个锅给它熬上。这里想给大家说，如果红豆不泡的话，红豆就先煮20分钟，再放糯米，赶上热水，盖上锅盖，给它继续熬着。我放的糯米比较多，滚开之后一定要勤搅拌，要不它容易糊底。如果糊底的话，这一锅就废了。快煮好了，我今天用了2个汤。这个红块汤是真香的，做出来的饮品会特别香。这个黄冰糖是增加它的甜度的，甜而不腻。把搅拌均匀，这糖融化。这一锅已经煮好了，为了红豆更加细腻浓稠，把这一锅晾打成沙。水已经烧开了，咱把小圆子先煮。下锅之后给它推散，防止粘连。小圆子煮至飘起就熟了，捞出来过凉水，把它放在冰水里冰一下，会更 Q 弹。小圆子控干水分，倒到这个盒子里，用凉白开泡着。这一锅也快煮好了，把糖加里面。开始用破壁机把1/3的红豆打成沙，特别细腻，当中满屋子都是红豆的香味。这锅也熬好了，给它盛到保温桶里。红豆小圆子已经做好了，先打一份尝尝味道。再放点桂花，搅拌一下，把桂花的香味烫出来。我自己先浅尝一下。
这个红豆小圆子，红豆打成沙，口感还是非常细腻香甜的。秋天来上这一杯热粥还是很暖的。这个成本高一点，没加水，纯红豆汤。然后我决定定价3块钱一份。一场秋雨一场寒，下过雨的天还是很凉的。可能是下雨的原因，桥上摆摊的也不多。我要2份。1块钱一个月饼，好月饼。我这2天做的这个，no，椰子菜。这汤吗？桂花。到春天，为了我，万岁你回来了。我这边做2份吧，这份不了了。饭堂里现在月饼，1块钱一个月饼。大小肠的鲜选月饼，全球长的鲜选月饼。这个炸酱米桌的大叔音乐很嗨。现场，当中，当中。手一下椰子，汤圆呗。哦，汤圆的红豆小圆子。这会接孩子放学的都回去了。这卖的啥呀？红豆小圆子，热的。小圆子。我看这个锁子摇回来。红豆熬的红豆给那个小圆子。哦，多少钱一份啊？3块钱。3块一份好吗？桂花小圆，那个红豆小圆子，热的，3块钱。来了，来了，来往收一个。大点啊。1块钱一个月饼，1块钱一个月饼。现场，当中，甜花椒油，大小甜花椒油，熬了臭，熬了到10年，到10年。这个要不要？不要了，好，谢谢啊。来姐来。来宝宝。好，3周。他每天买东西都可多，俺们过费，他妈在上抖音那来的。他卖东西不一样。啊，对，他卖东西不一样，他一管去买。我在这不知道买啥，都看人买多。哎，就是这个买个肠子。漂亮的小妹妹放完学，也让妈妈带着过来了。这会雨又开始下了。赶紧把提前准备好的大伞撑起来。没有拿外套，天太冷了，给自己先来一份，取暖。这会雨越下越大了，街上人也少了很多。热的。好。好，慢点好。不用多了吗？好，慢多少钱？咱配合到好吧？那你咋？你呀，你太冷了。我咋给你啊？你不管过来的，你先给我配到这里，我搁这给你拿个褂子，你走路也管穿嘛。再说话了。那个红豆小圆子。你得认真的。来一份吧。
那就不签约了。这别签约，这冷的这个。几个小孩，我给你打几个。俺不要4孩，俺小孩都到8点9点多。打一份1份。1份我也不看，你要叫我喝的我都不让你。不，你点着，要不我衣裳我咋拿嘞？你看大姨。我快不了嘞。你不用拐回来，按走的，按照走的，按照走的，我一块卖完了。不走，你不让了，不走，尝尝我了。我不的，我自己熬的。你要不要我不给你了，我回家给你拿。我给后头的。不走，我不要。慢点啊！我懂菜了。你那个我白化了吗？冷，不冷，我这会儿生意都变了。晚上也没有多少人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就走嘞，走嘞。就那时候杀了人多远，但是都来都没有了。我今个中午去了，我也。今个下雨了，咱今天走。好，回去了。好，谢谢慢走啊。好。因为你常常和不带伙食就是恼火，这我饭稀。没事。饭这个吧，饭我你盛餐就来。你都给了的。走。你给他孩住了的。你看那给他都给他瞧好了。哎，这我洗了的，我和你研究，害怕你都嫌烂了。天那么冷，大姨冒雨送来的衣服怎么会嫌弃呢？对我来说简直是雪中送炭。天已经黑了，街上没什么人了，一个街预定了5份，打出来给他送过去，也就送他回家了。街上没啥人了，也卖不出去了，给姐盛完5杯，剩的拉回家自己喝吧。烧4个就行，烧12就好了，最后了。不，12就行，12就行。你这你买来找收摊儿，红来就是。我给你放了，走吧，2个来吧。好，这样行。好。这会儿又下雨了，大姨给送的衣服穿着特别暖和。美滋滋。